大家好，我是王佑硕，我在《大宋少年志》中饰演的是王宽，来和我一起《大宋少年志》吧。落日绣帘卷，亭下水帘空。知君为我新做窗户，湿青红。常记平山堂上，七尺江南烟雨，遥遥莫孤鸿。任得醉翁语，山色有无中。抖音。抖音。我把你画成花，未开的一朵花，再把思念一点一滴化成雨落下。每当我不在，请记得我的爱。抖音。抖音。当吴白起遇到王宽。谁？王宽，你怎么来了？白天那姑娘有些眼熟，好像在哪儿见过。小爷我出手，还不是小菜一碟。君子久思，言当思中，岂能虚言狂满？胡说！小爷我天不怕地不怕，就是从来不为难女人。是这世道的黑暗，造就你不懂礼教的浅薄。孤独皮。抖音。抖音。太残忍的话，我只说。不知道美丽的独秀太折磨，他说无所谓。抖音。